为了本民众还能认识国宝级的泰式流行琴，新竹演竹白石新雅复演曲飞鹤式艺术设计店面就推出了罗宝碑流行琴旧业特展，佮比派内发通宣传费，要搭帮作品分明也得有展览的方式来学国宝泰式的创意设计。3、2、1，请揭牌。新竹染卷服比数中第二日，老流行琴改通红为昆虫的留念，叫下回流行琴旧日特展揭牌。今年老流行琴台式合作，都准备是新阿屋客家人琴盘特展，主持人是用六五百百爱做客来做主题，大部分作品本民众来认识客家文化。这一些画作里面看到老师的巧思，所以想要让大家在这样的一个画作的氛围当中呢，感受到所有不一样的过去的生活以及休闲的感觉。礼拜特展除了有流行琴界台湾民俗画作，有修改笔法老丰富的色彩，新发界画出了台湾传统节庆之外，还有早期台塑铺老阿三哥韩国机器人两种漫画创作的展览。其小品创作是拿出来各种的画虾、画蟹，其他是88岁、89岁长创作的哦，你要把有16幅的锣鼓音烟，哈、哦，锣鼓音烟当作一些音声的哲学哲理都该到位了。特展策划人讲，展览开幕典礼按顺到8月初3，早上10点半两人来盘，国宝级台式流行曲为请选参加，是某了安多曼发明。韩国新上的文准备亲笔签名和两米盘作品，大部漫画老民俗画作，希望民众来了解办设计之前还总给你的。下个新闻，我们要新竹准备播出。